谁的器官都不安全，魔爪伸向全社会，医生秘密录音流出。新冠不断变异，中国百姓情绪失控，怨声载道。美国逮捕参与迫害法轮功的中共特工，外界呼吁更多行动。机密文件泄露，共军如果攻打台湾，将被美台联军击败。各位好，欢迎收看晚间新闻。甘肃省河西地区再次遭遇大范围的沙尘暴袭击，多地的能见度不到一公里。新闻一开始，首先带您收看今天的中国新闻快报。4月19号中午12点左右，沙尘暴袭击甘肃兰州城区，晴朗的天空一下子昏暗下来。但是整个天就全部都暗下来了，就是昏黄一片。然后你就能感受到那个土的味道，外面这些楼全部都看不见了。很突然，可能有前后可能不到10分钟的时间，就是19号傍晚，甘肃玉门出现了一堵巨型沙墙，高达100米。到酒泉市鸣沙山游玩的游客途中遭遇沙尘暴，由于能见度极低，不得不用手电筒照明前行。19号晚间，气象台发布沙尘暴预警。19号晚间至20号晚上8点，新疆南部、甘肃东部、宁夏中部、陕西北部等地局部有沙尘暴。北京长峰医院4月18号突发大火，遇难人数已经升至29人。火灾发生时，该院只有一个楼梯可以逃生，而且有门禁，紧急情况下很难逃出去。事发之后，北京长峰医院被起底，网传该院起家时采用莆田系医院运营模式，制造网络依托骗局。此外，公开资料还显示，长峰医院与中共军队301医院、302医院等医院长期合作，参与肾移植、肝移植后的后续治疗。据《华尔街日报》4月20号报道，前图书编辑曹芷馨和他的朋友李元静、翟登蕊、李思琪在被关押近4个月后已经离开看守所。去年年底，他们去北京亮马桥悼念新疆大火的遇难者，后被当局以所谓的寻衅滋事罪名逮捕，关押在朝阳看守所。曹芷馨被带走后，他事先录制的一段视频在网络上曝光，曾经引发舆论的高度关注。我们关注这个社会，我们的同胞遇难时有合理的情绪想要表达。中共的两会早已落幕，而期间发生的侵犯人权案件仍然在发酵。上海访民圈传出，在两会前后至少有61人被关黑监牢或者监视居住，有的遭到虐待。近期，上海维权人士宋佳红发起联署行动，要求政府对这些侵权案件进行彻查，并且要求警方不得拒绝访民报案。宋佳红近日告诉大纪元，联署行动得到积极响应，截止到4月13号，已经有111人签名。上海车展宝马 MINI 展台的工作人员发放免费冰激凌时区别对待中外来宾，引爆舆论。两名中国女孩上前询问是否可以领取冰激凌。就在两个女孩失望地离开后，一名外国访客来到台前索要冰激凌，两名工作人员不仅热情地递上冰激凌，还教她怎样打开包装。而就在外国访客离开之后，一名中国男子也想领一个冰激凌，工作人员却摆手说发完了。事件发酵，登上微博的热搜，有网民嘲讽中共官方对待外国人的态度也是如此，崇洋媚外，区别对待，从上而下的。宝马公司发声明道歉。4月19号，香港《星岛日报》引述消息透露，中共国务院发改委副主任林念修因为生活作风问题被断崖式降级，由副部级高官降为副司级巡视员。报道说，林念修曾任中共前副总理曾培炎大秘，在发改委参与粤港澳大湾区建设、推进“一带一路”建设等项目。目前，林念修的名字仍然在中共发改委官网的领导栏中。事件是否会被当局内部处理，仍需观察。新唐人记者赵凤华综合报道。近日，中共官方宣称多种新冠变异毒株已经在中国出现，有医生透露百姓的情绪已经失控，对疫情感到厌烦和恐慌。近日，中共疾控中心公布消息，首次监测到15例 XBB.1.16 和2例 XBB.1.16.1， 宣称这一变种病毒已经进入中国。由于中共隐瞒疫情，真实情况不明。这个 XBB 变种呢，它实际上是BA.2.1
BA.10.1 和 BA.2.75 的一种重组的变种，但实际上这两个本身就是 Omicron 的变种，所以重组以后的这个差异本身也是非常微弱的。但是这个变种还有一个相对来说更强的一个繁殖能力和适应性。东京大学的一项研究表明，大脚星的传播效率要比之前的 XBB.1 和 XBB.1.5 毒株，也就是它的同系变种的超出一倍，对多种新冠抗体具有强大的抵抗力。照这样的趋势呢，大脚星很可能会成为全球要面对的下一个主要的变种毒株。4月20日，关于新冠变种 XBB.1.16 的相关话题引起民众热议，甚至有民众表示，听到新冠又来了，就感到厌烦和恐慌。新冠又来了，有网友说了这么一句话，我一个医生啊，听着都很难受。他说以后这个药啊，咱们要当主食吃了，那还吃饭干啥？还有网友说啊，这个新毒株 XBB.1.16 啊，能引起结膜炎，我们是不是又该去买眼药水了？是不是又该囤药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去回答他。新冠啊，一波才平，一波又起。提到新冠这个词儿啊，很多人从焦虑到恐惧，再到厌烦。当我昨天第一时间告诉大家新毒株又来了，大家厌烦的情绪啊就上来了，厌烦的情绪都撒在我身上了，说我在制造恐慌。其实脱掉这身白大褂，我也有情绪，我也讨厌新冠。新唐人电视台记者王艳桥综合报道。近日，追查迫害法轮功国际组织发布最新的调查报告，指出中共活摘器官仍然在持续，不仅针对法轮功群体，也扩大到了全社会。不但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而且是向全社会扩展了。疫情解封后，追查国际历时一个半月，对涉嫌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的移植专家等数十人展开了新一轮的追踪电话调查。此次调查涉及全中国23个省自治区的32家顶级医院。最新结果显示，中共大量活摘器官罪行仍在继续，器官活体供应库依旧存在。心肝肾眼角膜这个移植利润非常大，可以说是爆炸性的巨灵，刺激这些人进一步的执行他们这个政策，可能蔓延到了全社会。所有生活在中国大陆的人都在危险之中。多长时间可以安排手术？一般的3到5天。哎呀，那就非常快。供体器官有准备？供体是也是全国分配的，但是我们是比较多的。在问到那个法轮功学员器官的时候，都不否认，而很多次说承认是以前有那么话语中没有悔罪感。那就是他那个供体呢，大概也是一个星期可以出来，对吧？也就需要不需要是吧？我跟你讲得很清楚，供体不需要，供体48、72小时就出来了。近年来，国际人权组织以及美国、加拿大、欧盟等多国通过法庭认证及国会动议等方式，制止中共活摘器官反人类罪行的延续。Now there's 20 countries with legislation. 作为追查国际，我们将一如既往彻底追查一切迫害法轮功的罪行，无论天涯海角，无论时长短，必将追查到底，行天理，再现公道，匡扶人间正义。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李威、安妮、舒灿，加拿大报道。美国的机密风暴持续燃烧，华盛顿邮报披露，美国评估两岸的军力，显示共军两栖登陆作战的能力有限，在攻台的初期就有可能被打败。华盛顿邮报15号独家披露，五角大楼泄密文件显示，纵使共军能两栖登陆，先头登陆部队也会因为无法获得重要的油料补给，难以维持登陆后取得的滩头阵地，从而在初期就被美台联军击败。文件指出，夺取台北的港口是共军确保油料补给的最佳办法，但共军目前还没有进行这方面的训练。无独有偶，今年2月，中共喉舌央视公布的共军两栖作战演习节目中，攻台主力部队的东部战区竟然一上岸就折损1/3，代表共军的红方上岸不久就陷入蓝军包围圈，遭到伏击，开上山路的装甲步兵车也全被堵在山路中。台湾军事专家张延廷也曾以金门古宁头战役为例，认为只要台军把握战场经营，共军至少要折损一半以上兵力。1949年10月24号晚，共军曾渡海进攻台湾金门岛，先头部队登陆后维持了3个昼夜，但因为得不到后续部队支援，最终全军覆没。
美国智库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今年一月公布的兵棋推演报告，24次模拟共军犯台的不同情景，结果均显示共军惨败。不过，泄密文件对台军的制空能力提出担忧，认为台湾或许很难抵御共军的空中优势。不仅如此，由于中共一贯民船军用，也削弱了美国情报机关侦测北京侵台行动的能力。台湾方面对此表示不认同。中华民国国防部表示，尊重外界对其军事准备的意见，但是台湾的防御系统是根据敌人的威胁而精心构建的。台湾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所长苏子云也指出，未来台湾会更加强化防空飞弹的部署，来确保拦下制空权、局部空优跟海优，如此就可以让中共无法登陆成功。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的报告认为，要想打败中共，台军必须坚守阵地，直到美军到达。因此，台湾必须充实部队人力，让地面部队成为台湾防御的中心。目前，台湾已修改兵役期限，义务役士兵将从现行的4个月恢复到1年，并参考美国等先进国家的军事训练方式，强化实战训练，以提升台湾军队的防御能力。新台电视台记者韩飞综合报道。近日，中共在全球各地设立的秘密警察站的情况接连被爆出，在韩国的知名中共侨领王海军也被逮捕。王海军因为涉嫌违法经营，今天被韩国警方移交至首尔东部地方检察厅。王海军经营的东方明珠餐厅此前被人权组织保护卫士揭露是中共在韩国设立的秘密警察站海外110，被韩国警方调查。接着关注，在纽约经营中共海外警察站的卢建旺和陈金平被逮捕之后，起诉书曝光了他们在中共的命令下迫害在美国的法轮功学员和其他异议人士。外界认为应该有更多的逮捕行动和制裁。根据纽约东区联邦法院的起诉书，61岁长乐工会前主席卢建旺与59岁的秘书长陈金平与中共公安部统战部密切联系，多次配合公安部迫害法轮功的610办公室，参与跨国迫害法轮功。包括在2015年习近平访美期间，卢建旺和其他华人侨领各组织15名成员去华盛顿 DC 骚扰、阻止法轮功的请愿。事后，卢建旺收到中共公安部副局长颁发的荣誉牌匾。卢建旺还承认与610办公室前主任联系，照片证据显示，该前主任曾到访卢建旺在福建长乐福气村的家参观指导，一行人在他家门前合影。卢建旺还被指示在报纸上发表反法轮功的文章，而陈金平则配合中共政权监视法轮功学员。The defendants will be held accountable, and the MPS is on notice that we will not tolerate similar threats to our national sovereignty. 起诉书还指出，根据美国国务院2021年国际宗教自由报告，中共维持一个法外的、由党运营的安全机构来消灭法轮功，使用的手段包括骚扰和监禁等。纽约法轮大法学会负责人易容认为，这次司法部的逮捕行动是好的开端，然而这只是中共跨国镇压迫害法轮功的冰山一角。美国政府意识到了这个中共的危害，像国安部、公安部、610的这些爪牙都已经伸到了美国，不是一个短期的事了。我个人也是一直受到跟踪骚扰和迫害的，直到现在也有，法拉盛街上也都是有跟踪的人。Like diplomatic pressure, economic pressure, we've had countless mayors and governors and legislators get letters from Chinese consulates saying, "Don't support Falun Gong. If you do, you're going to lose this economic benefit, this political benefit."So this has been going on for more than 2 decades. And even if you're in China, there are things to be done, sanctions and things like that. So we need more of these types of investigations and more of these indictments. 纽约州共和党亚裔核心小组周三也对逮捕行动发声明，表示赞赏和支持。声明表示，华裔美国人珍视自由和民主，我们永远不会屈服于威胁。这起事件传递出一个明确有力的信息，美国不会容忍对主权的侵犯和跨国镇压。一定要你这些外国的势力去骚扰美国居民、美国公民，你绝对不能够接受的。这个又有个制度、有法治的民主国家，不能够容许这些行动的。另外，司法部在4月17号还宣布，指控34名中共警察，他们骚扰居住在美国的人，
这34名中共警察里，两人来自公安部一局，九人来自北京市公安局第一总队，占总数近三分之一。一局第一总队属于国保系统，是迫害法轮功的部门。我就希望他们想挨乐嘛，并且能够将功补过，举报中共这些迫害呀，公开的来揭露中共，公开的退出中共党团队，这样对他们的未来减轻他们的罪孽是有好处的。新唐人电视台记者柯婷婷纽约采访报道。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今天突然抵达基辅进行访问，这是去年二月俄乌战争爆发以来斯托尔滕贝格首次访问乌克兰。斯托尔滕贝格在基辅的圣迈克尔广场检视了乌克兰缴获的俄罗斯装甲车等军事装备，斯托尔滕贝格也在当地向乌克兰战亡士兵致敬，此行受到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的格外欢迎，泽连斯基则再度发出了加入北约的请求。这一次极具象征意义的访问凸显了北约对乌克兰更大力度的支持，此举也引发了俄罗斯的反弹。龙卷风侵袭美国中部，酿成至少三人死亡。欢迎回来，这里是晚间新闻，继续关注。周三，致命龙卷风在美国中部造成至少三人死亡，数千人停电。近期，美国中部频繁受到龙卷风的侵袭。本周四，龙卷风在奥克拉荷马州造成至少三人死亡，房屋被摧毁，并造成23000用户断电。官员表示，正在评估灾害造成的损失，目前仍不清楚受伤人数以及建筑物被摧毁的数量。美国国家气象局在周三晚间发布龙卷风警报，警告奥克拉荷马州、堪萨斯州和爱荷华州的居民前去避难。气象局预测，周四晚间从德克萨斯州到威斯康辛州将会出现更多的风暴，有龙卷风侵袭的可能。今年截至四月初，在全美25个州出现了478个龙卷风记录，是往年平均的两倍，目前已经造成至少63人死亡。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韩耀峰综合报道。接下来请您收看本期的晚间新闻财经简报。西南航空系统周二突发技术问题，班机几乎全面停飞，导致1800多航班延误。西南航空和联合航空管理局称，停飞令已于稍后解除，停飞仅历时17分钟。前美国航空高管布里顿认为，停飞事件恐损害西南航空的形象。根据呼吁解决方案统计，全球大米市场将在2023年出现20年来的最大缺口。报告预测2022-2023年的全球短缺量将达到870万吨。报告称，到2023年为止，大米价格平均为每英担 17.3 美元，到2024年才会缓解到每英担 14.5 美元。分析师表示，影响最大的国家将是那些已经遭受高粮价通胀的国家，如巴基斯坦、土耳其、叙利亚和一些非洲国家。周三，联合国数据显示，印度有望在2023年年中超过中国，成为世界上人口最多的国家。根据联合国的预测，届时印度将拥有14.286亿人口，而中国大陆则是14.257亿。不过，中国的真实人口数据不明。印度有2.54亿15-24岁的人口，是世界上在此区间人数最多的国家，而中国却在经历人口老龄化和人口增长停滞，甚至负增长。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尚静综合报道。最强火箭 SpaceX 星舰发射升空，很快爆炸。欢迎回来。美国 SpaceX 公司打造的史上最强大的火箭星舰20号发射升空，但是几分钟后却发生了爆炸。来看更多内容。周四早晨，在30多台猛禽发动机的强大推动下，星舰从德州南部的博卡基卡发射场成功发射升空，进行首次综合飞行测试。这次试飞原本预计会持续90分钟，然而星舰飞行仅几分钟后，就因为上级飞船与下级超重型助推器分离失败，而在大气层发生爆炸。不过 SpaceX 官员仍为星舰成功升空而欢呼，并宣布这是一次成功的试飞。星舰高达120米，比自由女神像还要高，被誉为人类史上体积最大、威力最强的火箭。其使命是用一种相对廉价的方式将宇航员和物资送往地球轨道，
并帮助人类重返月球，甚至前往火星以及更远的地方。SpaceX 团队表示，这次试飞将帮助提高星舰的可靠性，团队将继续审视数据，为下一次试飞而努力。美国宇航局局长尼尔森发推文对最新的发射表示祝贺，他说，历史上每一项伟大成就都需要承担一定程度的预期风险，因为风险大，回报也大，期待以后更多试飞。预计星舰下次发射将在几个月后进行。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严书综合报道。看神韵感动，华人观众表示找回人回归神的途径。著名韩医权威徐孝熙院长历经50年探索发明的扁康丸，已经使全世界16万患者恢复健康。I had like very severe case of eczema. I itch until I bled. I wake up before like every day with bloody bed sheets. One of my doctors actually told me you will have 10 years of a normal life. After 10 years, your organs should start failing.And you'll probably get a lot of health issues in your late 40s to 50s, and you'll probably die earlier death. But after taking this medicine, after a while, I'm actually able to breathe normally again. So I'm not like affected by it. I've gotten to a point that like, I can start eating some stuff now, without much issues, where before I couldn't eat any of these stuff. I feel great right now. After this, I'm probably going to go get something to eat.热线电话800-210-5501。Miss NTD 首届新唐人全球华人选美大赛。Miss NTD 金奖10,000美元。欢迎回来。周四晚间，美国神韵世界艺术团在新西兰第一大城奥克兰的演出盛大开幕。一位移居海外4年的华人观众分享了他的感动。这个演出给我个人的感觉就是灵魂层面感觉得到了升华，灵魂得到了一次洗涤一样。很多时候我想鼓掌，但是我怕影响台上演员的演出，所以哇，就是太震撼了，总体的感觉。现场的这些舞蹈演员，他们是没有一句台词，但是你可以通过他们的舞蹈、他们的音乐，然后你体会了中国传统的文化是多么丰厚的底蕴。然后他们没有告诉你任何事情，但是你看到了中国上下5000年的历史，我也能感受到他们身上能量。跟普通的没有信仰的人是不一样的。张先生分享，在听到男中音歌唱家演唱时，让他不禁湿了眼眶。我不记得细节，但是其中男声独唱里面台词他有唱到，其实人是神，不同的神来到世间，但是我们被魔鬼撒旦充斥的这个世间所主导的一切乱了心智，所以人就在世间迷失了自己。如果你想回归神，回归荣耀，回归天堂，回归上天本来赐予你的一切，那你就回归自己，找回自己的信仰。而我认为法轮功就是很好的一个回归神的途径。我在来之前，我没有想到节目会是这样的一种呈现方式，我也没有想到这个现场的伴奏都是在乐队现场演出。当我来了之后，我觉得哇，如果不来那肯定是终身遗憾。新唐人电视台新西兰奥克兰记者站采访报道。感谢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